杨颖自从嫁给黄晓明之后，人气也是一路飙升。之后又通过参加人气超火爆综艺节目《奔跑吧兄弟》，更是收获了不少粉丝，如今也算是跃升一线女星之列了。虽然杨颖的演技可圈可点，但其主演的电视剧片酬却是居高不下。都说风水轮流转，三十年河东，三十年河西。么么察觉得这话放在娱乐圈真是一点也不假。近日网上爆出一组杨颖十年前为周杰伦伴舞的照片。就在周杰伦2007年的某场演唱会中，有眼尖的网友发现，当时在舞台上给周杰伦伴舞的伴舞女郎其中有一个居然是杨颖，看到这样的情景还真是让不少网友目瞪口呆。照片中的杨颖，一袭吊带亮片外衣搭配黑色短裤，这样的装扮在那个时候也算是性感时髦女郎了，与周杰伦贴身热舞，也不知道黄晓明看到后会不会吃醋。从照片中，我们可以看出，模特出身的杨颖当时的颜值还是很高的。如今再看杨颖十年前为周杰伦伴舞的旧照，不少网友也是纷纷感叹，自从遇到黄晓明之后的杨颖，人生就好像开挂了。照片中的杨颖一袭金色亮片裙，虽然画着大浓妆，但是脸蛋轮廓对比如今好像没多大变化。整眉整容看起来也是一目了然了。杨颖到底整眉整容，目前还有很多争议。但是么么察觉得很多时候，混迹娱乐圈都需要一个机会。而黄晓明就是杨颖的命中贵人，自从遇到他，杨颖爱情事业双丰收。